番拄则去洗身躯，所以现在头发还淡淡的。Hello， 奶嘴，发色好 Q， 谢谢。安安大家，大家晚上好，晚上好。Hello， 恩雅，你是我认识的恩雅吗？你应该不是我认识的恩雅吧？你是我有一个高中同学叫恩雅，哈哈。外套好看，塞塞。Hello， 诗人 ，Hello， 贵仔 ，Hello， 促销活动 ，Hello， 瑶。谢谢阿丽送的口罩，谢谢本人送我砰很多砰蓝心动跟比格心，还有很多的人气卡跟很多的心之怪。Hello 两光 ，Hello Martin，Hello 钢铁韩粉 ，Hello 阿华，晚上好，大家晚上好。Hello， 吴普迪。咦，这么刚好了吗？对啊，我有个高中同学叫恩雅，所以我刚看到恩雅，瞬间倒吸了一口气。我想说，不会吧，我同学来看我直播，也太尴尬。然后我现在头发好湿哦，就是我刚洗澡，刚洗辛苦。昨天听说是讨厌香菜日，我看到，我有看到。可是什么意思啊？为什么就是是讨厌香菜日？为什么叫讨厌香菜日？暑假放完了吗？现在是寒假，你是本丸吗？现在本丸上了柜子玫瑰，还没吹头发。不是，就是我就洗澡还没洗头，然后还没准备好就被拍了，然后就是那个后面都会有点湿湿的，就是现在头发湿湿的，这是小猪吗？不是，你是山羊，你是小猪，对不对？你是不是在说我上次叫你山羊 ？Hello 燕，谢谢泪送的怦然心动，谢谢本丸送的心之怪，谢谢谢谢本人送的心之怪，先吹干比较不会头痛。其实只是纯粹想取这个名字，为什么？所以你原本是谁？我刚看到辛巴吉来了，嘿，辛巴吉。我还没帮 Iris 取名字，哈哈哈。Iris 马上想说我在说什么。Hello， 丹林蝶，你好。我在加班挂停，好哦，青苹果加油。Hello， 奇乐。小猪哦，被我猜对了，对不起，阿潘在喝水。阿潘最近一喝水就停不下来，就一直喝，一直喝，一直喝。会改名是因为一部韩剧，该不会是那个什么《爱的迫降》吧？你们提醒阿潘，我还没有插电，等一下，我手机还没插电，不行，等下没电就糟了，该怎么办呢？快！34%，你还有救 ，Go！ 我们 Go Go， 快点 Go！ 我们手机充电要快，乖，很乖，棒，赞，优秀，对，手机充电线就是这样。嘿，要有充电线，嘿，有在充电吗？快充电啊，巴德，
瓦德，好，可以有救。我真记得充电了，我棒，超棒。可是我还没有吹头发。哎，不是，是大力女士都奉顺。哦，那不是有一阵子的东西吗？可惜应该播59分钟再提醒他。超色，你到底看成哪一只羊？我看成山羊，然后我在吹头发，耶、我第一次尝试直播吹头发，但我后面这边真的，现在真的是蛮湿的。那我吹一下 ，I'm so sorry。据说是59分34秒，对啦，就是那个，不是是24秒，是24秒，我记得太清楚了，这数字现在已经，就是已经生根在我的心里。我现在在吹头发，不要太在意大家。原来我们之间有时差，对啊，我这边是23秒，我们到底有多少？我们到底有多大的时差啊？我怎么跟每个人记的时间都不一样？好了，稍微吹一下，就是把那个刚洗澡用湿的部分吹干一下，咖啡干哦。不然我感冒就糟了。你们觉得我要戴发夹还是戴耳环？我今天出门是戴耳环啦、但我想说你们没有看过那个发夹，所以就戴了那个发夹。什么？有同仁来看我直播了？你会心爆气流转吗，同仁？阿潘平常会看迪卡吗？不太看欸，我不太会用迪卡，就是。迪卡就是迪卡上面的内容我比较没有那么有兴趣吧。刚耳机档感受到今夏台风的战斗力，感受到了吗？诶，今天真的是热到跟夏天一样，超可怕，我还想心爆。Hello 季风亮， Hello 坤坤， Hello 夜神月难得，夜神月你有死亡笔记本吗？夜神月 Hello 吉吉明九月西山，刚来耳朵受到一阵重击，狗没拿塞，错过手机均充电的名场面。我刚冲过去想仔细看发夹，仔细看发夹，那我拿下来好了。怎么会是我头靠近呢？没有逻辑的主播，这是我的发夹，就是这两年还蛮红的一种材质，今年很红的一种材质，然后是有点彩色的，我蛮喜欢的，很 Q。嗨，然后再来要介绍一下我指甲，哎，等下这个解析度，Hello 画质，画质君可以上线了，画质君，你们看得清楚吗？我觉得你们应该看不清楚，画质君可以上线一下吗？等一下，有人一看就知道是普罗米亚，也太好笑了吧！哈喽，是在哈喽，可以不要这么敏感吗？不要这么快就看出来我在发图好不好？对啦，就是普罗米亚啦，对，嗨，普罗米亚，耶、就是很普罗米亚啦，很普罗米亚颜色，然后很普罗米亚的装饰。等一下，你们一定看不清楚这上面的装饰，可恶，色。就是很普罗米亚的东西，可是我要来说，就是为什么会突然涂这个普罗米亚指甲，其实不是因为，就是，好啦，我还是霸你是对啦，我就是在发图，但突然涂这个指甲油是有关系的吼，就是这个指甲油是麻油送我的，是麻油送我的指甲油。绿色的指甲油，因为他说之前看我在找应援色的指甲油，然后一直看我找不到，所以他就是他这趟回日本就帮我买了这个颜色，他觉得很适合我，就是很像我的应援色，所以就买给我这样。耶、谢谢麻油。
然后我收到的那天就极度开心，然后晚上回家就熬夜在那边涂指甲油，对，我熬夜涂指甲油，很愚蠢，听起来很愚蠢。然后我隔天一培训，我就跟他讲 My Umide， 然后就秀给大家看，超开心，喜欢麻油。Hello 公子羽，暖油没错，哇，飞过来指甲油，对啊，从日本来指甲油啊。Hello 李宝钱钱，可以 po IG 现实，还要拍很少 po 现实，因为 po 现实你们以后想要再看的话就看不到，不是吗？现在本人上的你最上镜，可是我刚来不及了，善爱，这没有善爱，等一下我会被那个，我会被失语，谢谢朱莲送的祈福好运牌，马哈利坡，马哈利来嘞。衣服颜色的关系，所以会有点红。说难的，今天练球仿佛暑训。对啊，今天热到一个爆炸。可以沉下来啊，可是会那个啊，就是。以后新来的粉丝不就看不到了吗？就是如果你发了很漂亮的图，然后我就会觉得就是以后才犯我的粉丝就会看不到那个漂亮的现实动态，我就觉得很可惜啊，所以我想要支持我都是 po 贴文，这样就是可以永久保存。现实可以设精选呀，当然我们也会下载的。等一下 ，Iros， 你不知道现实可以载吗？还是我太少 po 现实了？其实是我的锅，狗没拿塞。Hello John， 等一下你是江西呐？巴巴拉巴，巴巴拉巴，我为什么会唱啊？快乐说他去吃枣子，等一下再来，好哦。嗨啊，潘姐念书挂听啊，好哦，上庭读书加油，怎么才刚开始就在读书？粉专应该会转，好像没看阿潘叶配又是谁的了？爸爸爸爸爸爸，没有，就是华丽的忘记了这件事情。我真的华丽的忘记了，即使我有把图修好，但我还是华丽的忘记了。对，当我意识到的时候，已经只剩下一天了。耶、yeah, ，棒，来不及了，棒，赞，优秀。阿潘惊人的记忆力。不要跟 Laser Dance 混在一起，喂，被发现了！现在本人好可爱，有可爱度炫光，太可爱了吧！等下夜配一波，来不及了。阿潘居然知道他的 BGM， 糟了，年龄都透出来了。Hello 龙骑士 ，Hello 真真 Number One。Hello 杂工，想要施雅姓名贴是怎样？你可以去做啊，就是你去外面店家，然后就跟他说我要做，就是我们家小朋友的名字叫陈施雅，然后你可以帮我做姓名贴嘛，这样就好啦、啊。不是外面有很多做姓名贴的店家吗 ？You can see me， 没事。等一下，你们都知道江西哪好不好？又不是只有我知道。惊讶什么？玩兽在业配才是最高境界，我相信我们。你可以下次再发现上次的春节，那我明年的情人节再发。想怎样？好啦，我找个机会发好不好？我想一下文章内容。啊，我有唱所以讲你在现实，好，我去看。阿潘，我把《很远之咒》第九集看完了呢，你买了吗？没，还没。我们 staff 姐姐都看完了，我还没有看呢。哼，可恶，他还剧透我，我被剧透了，火葬场，生气。等等，小猪上一句话我没看见。等等，不，等一下业配一波，虽然我已经买了，耶嘿，小猪棒。我是要考试了，尚婷，你要考什么？你调皮喵喵。发了发了，美美的不嫌晚，真的吗？你们会在下面全部就是这样行吗？嘿嘿。
那个法式是这个法式是自己去买的，这可爱的法式还是双马尾，很久远永流传。你不要偷偷的偷用人家广告词，我都知道哦，什么一颗什么的。你看下个月业配生写用这个月的照片，真的吗？我讲说，那我想一下，我想文章内容就打说上个月的这么可爱，你没有收藏到吗？没关系，赶快买这个月的。我好聪明哦！现在本人送了我好多可爱相框，刚那个好可爱啊！Hello 红毅，Hello DJ One。剧透你样样能抢银行的部分吗？不是，他剧透我一个非常重要让我有点伤心的东西。国考啊，国考是不是延期了来着？不会啦，念归念，但还是会想看。子满，没了，笑完了。现在月月送的，我刚那什么音调？现在月月送的胶卷跟祈福好运牌，还有金曲歌手选票。我故意学台湾国语唱，结果变得有点怪。你就是没有学到精髓啊！你要像你的偶像一样，所以暂时将你眼睛没事。什么？真的吗？你明明已经做过拿上个月的图宣传这个月的哈，有吗？我做过这种事吗？我不知道哎，那个是谁啊？奇怪。Hello，猴猴猴，猴猴猴。等一下，为什么有两个？等一下，哪个才是 Happy Love？一个是紧张手抖帅哥翔宇，跟一个美工口罩帅哥翔宇。Hello，等一下，哪一个才是 Happy Love？姐姐审稿先傻眼，她有点傻眼。没事啦，为何你会知道延期？我好像看到新闻有在讲啊。Hello，桃花哥，还有一个狗狗的相框没上出来，而且没唱。上个月很多事都不是你做的，谁？那个是谁？我有做奇怪的事情吗？我只不过就是把去年万圣节的照片拿出来发，跟把那个西装的拿出来业配别的，跟我没有啊，就是，对啊，我只是华丽忘记了，然后自己帮自己找台阶下而已，错了吗？难道不行吗？等一下，到底哪一个才是 happy 的？我是祥玉，你们到底是谁啦？本尊来了，Happy 的本尊来了，然后还有 po 了一个无法踩点的文，我 po 了还蛮多那个，我 po 了蛮多没办法踩点的文呢、Happy 的现在不知道发生什么事。Hello 面线，请别加香菜，你有 get 到这是真谛，千万不要加香菜。什么？所以 Happy 的这个是正版的？怎么？为什么 Happy 的不要送我这个神奇的东西？你就帅，两个帅哥都不是，所以哪一个啊？这个是谁？会不会其中一个是李宝芊芊？我要猜紧张手抖帅哥翔宇是芊芊。等一下，你们大头贴，等一下啦，这是青苹果，我很确定。美工口罩这个我很确定，这个是没错，这个一定是青苹果。另外一个都是谁啊？什么东西？连大头贴都换成我直接不知道。我不是芊芊，居然已经是睡觉了。对耶，难道史大虎姐姐剧透黑暗同盟的部分好猛好狠？她剧透了重要人物出事，这样。我有点不舒服，就是有点难过。星期六我不小心踩到台中灯会的点了，恭喜新一！Hello 恒，Hello 恒恒，没有挂帅哥的才是盗版嘛，所以他就是要出去改名，叫 Happy Love 帅哥享誉，这样就可以了。快乐啊，我知道了，什么啊？可是 Love 要怎么改啊？还是就直接打就是 Happy Love 帅哥享誉，可以，
我这想给男朋友什么东西？你们好奇怪，要取专属绰号了吗？专属绰号吗？可是那个快乐爱平常就是我叫的，他们是盗版的，那我要叫你什么？等一下，其他两个到底怎么回事？小爱平常都给大家添麻烦了，你应该要装得像一点，说我平常都给大家添麻烦了。Hello，小叶，Happy Love 帅哥享誉，快乐帅哥爱享誉，到底在干嘛？Happy Love，Happy Love 帅哥享誉，等一下，这个是我认识的那个 Happy Love，不是这个还是青苹果吧？这个还是青苹果吧？这怎么看都是青苹果吧？我现在越来越搞不懂了。等一下，我知道那个是谁了，青苹果小号，所以都是青苹果是吗？快歌、乐哥、快乐哥。帅哥享誉，然后变帅哥享，帅哥帅，想要当青苹果小号，我才不要！好闹哦，好乱哦！我看医生游戏，谢谢本人送的人气卡啊，你就帅，我就帅，你也帅，大家一起帅。Hello，易凯，Hello，肖泽，晚上好。好闹哦，我想怎样？哎，我今天看起来皮肤好红哦，为什么？是因为我穿得很粉红吗？我今天穿得很傻酷啦，对不对？是 Happy Love 上的怦然心动，为什么要怦然心动？是 Lingo 上的粉黄绿消毒液。我今天衣服很傻酷啦，青苹果，我登记一下，是青苹果送的胜利玉手，不行了，我跟肖子继续上班。你就是，所以全部都是青苹果。你各位在座所有享誉，除了 Happy 乐以外，都是冒牌货，都是青苹果，对不对？刚出现的所有奇怪什么帅哥享誉都是青苹果，对不对？那个不是青苹果，好像是冠宏，对。天呐，今天是因为红外套的关系吧？因为粉红外套的关系，我觉得我今天很 Q。完蛋，这个是冠宏，谢谢冠宏送的医用口罩。那我知道剧透哪，剧透整本的结尾，姐姐很会，她真的很会。Hello，喂，你是 QQ 控哦，你好。等等，青苹果跟快乐还不同人，不同人呐、啊，两光现在才知道吗？不同人，不同人哦。等一下，原来是茄子，还是其实是茄子？就像，就是我不是说它是茄子，我是说它就跟茄子一样，就是茄子我朋友啦，这样。从头到尾根本就没有，哪路好多？谢谢小叶送的口罩，我们所有人都是快乐海本身，茄子我朋友啦。紧张手抖好像才是冠宏，好，茄子就是茄子，没有什么朋友啦，茄子跟茄子的朋友，茄子好朋友，你快乐吗？你快乐吗？我很快乐，我都还不会唱呢。你茄子系，我们都是享誉。完蛋，我不想知道哪一个是哪，我不想知道哪一个是本尊，好累哦。你还以为有青苹果？不，我们都是享誉，好可怕哦。谢谢皮乐帅哥小玉送的医用口罩，你快乐吗？我快乐哎！你他一次用两只账号不会累吗？不对啊，Happy Love，是你一次用四只账号不会累吗？不要自己出来请，不要自己出来送眼睛液这样中，我快笑死。中枪就出来送礼物，好笑！我只有一个啊，没有，这都是你啊，这里都是你啊，你不是祥玉吗？你也是啊，造成台主混乱，你们这些造成台主混乱的奇怪粉丝，你好，我是快乐爱的小号，可以，
好恐怖！在座各位都无事相遇，你快乐吗？你快乐吗？我相遇，你快乐爱我相遇，快乐其实没有什么道理。我你我就是是谁？好烦哦！等一下，这个是谁啊？进来了一个，都是这个是马，后面那个是电话亭吗？你好，晚上好。你谁？我相遇。所以说推七七的青苹果也是快乐爱，对，大家都是快乐爱。其实 TTP 的粉丝从头到尾都只有一个 happy 的。什么结局啊？ Hello 秦雄，你好。到底Hello 夜宴郎 ，Hello 高丽菜菜菜，我认真不懂，原来我推的是快乐，这样有点惨吧？你认真不懂，就是两关，我告诉你，就是其实 Happy Love 就是他的本名叫做祥玉，然后现在就是青苹果是他的好基友，对，他是他好基友，这句话没有错误。然后他好基友就是喜欢帮，就是把自己的名字改成他的好基友 Happy Love 的名字，然后用他的名字去到处诈骗，到处诓骗。没有，不是，我是说，然后真的是好基友，然后金苹果就是把名字改成那个美工口罩帅哥祥玉。然后在那之后，他改回青苹果之后，就是有哦，就是他那天他都没有改回青苹果，然后我就错乱了。我一直以为那个美工口罩帅哥祥玉就是 Happy Love 本人，直到我关台前才发现他是青苹果，他不是 Happy Love， 因为两个人同时说话了，我就发现了这件事情。然后今天就是青苹果现在变本加厉，就是开了好几个账号，我不知道他到底开了几个账号，哪个是冠宏，哪个是青苹果，哪个又是不知道是谁，总之多出了很多个祥玉，所以我合理推断其实都是祥玉，你在座各位都是祥玉，都是 happy 了，结案，砰。两个人同时说话其实很久，就是我没有注意到，对，就跟浩浩、阿明、小美的关系一样，就是其实浩哥、浩浩、阿浩、阿明、小美都是同一个。青苹果好过分，原来他们是好基友。等一下，冠宏，你没有资格说人家，你刚不是也去改名，你为什么自己偷偷改回来了？冠宏是不是把青苹果吃了就没这问题？对啊，没错，大家开吃路哦。越听越恐怖，超可怕，好不好？ Hello 暖风，我不是欸，修泽说他不是祥玉，这个大家要信他吗？然后刚刚合理得出来的结论就跟茄子我朋友啦一样的结论，就是茄子就是茄子，没有茄子他朋友都是茄子，他朋友也是茄子，他自己也是茄子，他们都是茄子，茄子一家亲，赞。欸，青苹果现在偷偷改名，你不要以为我不知道，你们现在只要按，就是你们不用离开直播间就可以改名这件事，我都知道哦。今天的茄子依旧很茄子，格力灯脚脚茄子茄子，我才刚进来耶。话说修泽前面为什么要加一个那个是水泥吗？阿潘朱莉恩来了，真的吗？朱莉恩，其实朱莉恩刚刚就有送礼物啊。然后朱莉恩，我前两次直播你有进前三名，可是我一直就是没有画图给你。朱莉恩卖照，周成员对我朋友意见很多哎，没有，就是拿你来举个例子嘛，对不对？李宝吗？哦，是这个意思哦。修者也是李宝，可恶，被发现不出去改名了。我都知道哦，画图这么好，没有啦，就是我们这一台的一个小小传统。嘿，那么朱莉恩希望我画什么呢？茄子好像青苹果很容易后面加乐园年龄铺路，不行，不要说出来，收蛋子嘞。
周末午夜不是我才不会唱，你们这些步入年纪的人还债时间忘不掉。Hello 红茶鸡，他说我今天好像看到了一个消息，听说就是我们当初的甄选生有人成功的成为了偶像，恭喜他们。不小心得知了这个消息，恭喜他们。你是不是唱就唱了？我才不会呢。不会啦，我清明国乐园啊，对，谢人豪，我只会唱哪句？我只会啦啦啦，不会，我不会唱，我不什么东西，什么清明国乐，不知道啊，那个是谁的歌呀？装年纪哎，每次直播都要还债，对啊，那是我的主打歌，唱啊清明国。那清明国你来握手会或者来签唱会的时候，你就是一定要唱清明国乐园，你如果不唱的话，我就不帮你签名。啊、超气，恭喜阿美的朝目标前进了。对呀，开心。讨论到梨子，梨宝是我这里梨宝就是那个就是梨卡那边的，梨卡那边的粉丝名，对不对？是吧？对吧？对不对？你真的年轻人吗？我是年轻人，我看起来就是年轻啊。话说，现在应该算月底了嘛。他说告诉你们一件事情，就是这两天看见了旗袍的孙雪珍，神，超神！你们这是没有订旗袍孙雪珍的，真的会后悔，超神啊！哇、不告诉你们，真的很香。气泡声真的好香哦！我这次纸笔，我觉得画的还可以啦。来预告一下好了，反正你们都知道，就是申请的时候每次都有三款嘛。然后，我其中一款很认真的画。然后一款超级无敌闹，然后一款就是跟前几个月一样，就是我画那个动物系列，就是那个耳朵鼻子啥的，不提都忘了有买。你有买我吗？你说说，我要来大型收集，都给我认真画喂，可可。究竟是谁变成2020的阿盘？我也不知道啊。丽卡的饭是那个丽卡，不是那个丽卡。到底你在说什么？丽卡那个丽卡跟那个丽卡，原来是李宝，所以有李宝春天这个东西吗？对啊，等一下你不知道吗 ？Happy Love， 谢谢夜郎送的 Love， 见面会唱也玩太大，不然青苹果，你就是我想想看啊，不然你握手会唱。握手会就这样，就只有我们两个人听得到。可是你买几张券？你如果就是只有一张的话，你这样就是进来，然后七秒，啦啦啦啦，尽情摇摆，然后就拜拜，就被推走，超好笑。有啊，青蛙的，嘿嘿嘿，开心，期待很闹的，可以再写那个蛋吗？你说圣诞节吗？我试试看，等一下。我刚刚没有注意到，等一下，刚刚朱莉安有没有说，就是要我画什么？朱莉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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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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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主播应该很久了，应该很熟，我没有很熟。东西列好像都在我这，虽然我喜欢闹的。怎么写啊，圣诞？不是这样写吗？圣诞节是这样写吧？是吗？
镜像镜像，是吧？他没有说，不，朱玲。Hello， 付伟，晚上好。还是错的，还是错的。等一下，我看一下你们有打字对不对？哦，里面是盐。哦，对，哦，哦，对，哦。我妈妈上次跟我说，她跟我说，你只要想到圣诞节要点光明灯，光明灯需要延长，需要延长线。对对对对对，盐对。所以是这样，是吗？想念吗？啊！喜欢你吗？太晚发现了吧？我在发现还来得及吗？这是什么技法？因为我没有写对过啊！你们知道吧？就是从那个从夕阳的小卡啊，到后来的各种纸笔，我只要写圣诞节的蛋，没有一次是写对的呢。耶、yeah! ！然后我刚刚有看到朱理恩请我画的东西了，朱理恩希望我画，就是希望我画我变成猫的样子，变成猫吗？我是想看我变成猫咪，喵喵，怕喵，怕喵喵喵。你怎么写英文了 ？Christmas 怎么拼啊 ？Christmas 怎么拼？真的没？我猜的啦，是吗？是这样拼吗？我是我掌声鼓励，我写对对对。你有看过这只猫吗？它超可爱，下来让你看看。那我要来画阿帕喵，英文比较强。对啊，我英文是不是比较好啊？自卖自夸吗？其实我英文超烂的，拜托不要去验证我英文怎样，拜托不要验证，求不要，饶了我，我可是那个英文作文手写史上最低分，个位数分数的人呢，可可。阿潘变成猫的样子，阿潘，阿潘变成猫，感觉还是会有个什么铁臂刘海。就是不知道为什么毛会长在这里的奇怪的东西，然后只有这一块的毛的颜色不一样。怎么感觉比较像狗啊？比较像狗是我的错觉吗？是我错觉吗？嗯，奇怪，不应该是这样啊！等等等等，猫咪应该要再更可爱一点啊！等等，为什么我怎么觉得我好像怎么画看起来就像狗狗？这样吗？还是我比较适合当狗狗啊？奇怪，怎么会是这样？不应该是这样啊！猫咪不是应该很可爱吗？这跟我想象中的猫咪好像有点不太一样，怎么会这样？绑什么小辫子之类吧，我试试看哦，好像还是有办法的，如果毛够多的话，长毛猫之类的，感觉好像可以哦，感觉好像可以哦，这是忧郁青年吗？
主播还少六个星之冠，求星之冠，我爱星之冠。快乐帮陈元红，什么阿红你好？想到一个超古老的阿潘猫，什么东西啊？看来你不会是阿哈喽王了，应该不会。各位说你是直接名字叫吗？不要这样，我英文超烂。这眼睛还有想到蜡笔小新，可以吧？哈姆太郎莉莉都可以绑了，莉莉怎么有点像阿刚夹子天空猫？有吗？这是忧郁青年吗？没有，这个这不是忧郁青年，这就是单纯的一只肥猫，就是整天都想要待在家里不想出门的猫咪，就像这样。然后嘴巴会微开，就是整天都在发呆那种。喵！他说：“猫咪的身体怎么画？”我好像算是狗派的，所以我其实不太，我好像很少画猫咪耶。猫咪的身体怎么画？怎么看都是狗狗也不行，不行，不行！我想办法把它变回猫咪。我觉得不像天空狮子，我就想办法把它变成猫，不管，就感觉是比较像狗，所以阿潘其实就是比较像狗狗这样吗？为什么我网络上面看猫咪明明就超可爱的，喵，好可爱哦，好疗愈哦。好可爱哦！感觉如果阿潘是只猫啊，我大概这辈子都不会用到那个爪子，你知道吗？就是哦，算了，好麻烦哦，那种感觉。喵，比较像彩彩是我的错觉吗？感觉我就是那种整天趴着然后发呆的那种猫。像这样吗？然后猫咪的那个项圈上面要有一颗铃铛，是不是我偏见啊？上个色哦。感觉项圈就会是绿色的，不要问我为什么。我觉得越来越神奇，好好笑！这是什么猫啊？好好笑！奇怪的猫咪诞生了。脏掉，越来越脏，不。我怕上色的时候出事，然后整张图就毁了，超好笑。刚刚就是发生了这种事，超惊哎、欸！我现在超惊的。
因为它很容易染到旁边的黑色，然后笔就会脏掉，超可怕的。有时尚刘海的懒懒猫猫，没错，就是每天都会很，就是每天都会拿那个，就是拿肉球，然后在那边梳刘海那种感觉，喵这样。然后其实也没干嘛，就整天在那边喵，然后一直摸刘海，超废啊这只猫。自己想自己废是好的吗？没关系，我相信你们懂的。我决定要那么仔细涂色了，我很害怕，我真的超怕的。我就没涂好这张图就回来了。哦，可怕哦！这只猫咪就会毁掉哎。喵，这是笔超容易染到颜色的，好可怕，乖哟。喵，它变得好橘哦，我的天啊！大概是这种感觉吧。出かけるのはめんどくさいにゃん。家に帰ろうにゃん。にゃん。电流几只棒感觉，怎么了吗？我只剩紫色了。还有腹黑版兔，我告诉你们为什么我会挑橘色的猫咪，应该说是就是因为我之前就是我好像跟你们讲过，就是唯一一只我人生中唯一一只会亲近我的猫咪，它的名字叫一户，然后就是橘色的猫咪，所以我觉得我应该就是那种整天，如果我是猫咪，我就整天都要待在家里，面对菜鸟，喜欢鸟，喜欢鸟。然后整天坐在那边发呆，所以它会月牙天窗？不会，它不会月牙天窗。我家猫咪都不是橘色的，不，那只猫姓黑棋。You， 阿哈喵，这个猫挺我大声说爱你，希望朱理恩会喜欢这张图。谢谢朱莉安送的偷偷喜欢你 ，Hello 变成新鲜柠檬 ，Fresh Lemon 你哪里带的嘛？我才不知道呢。我的月牙天窗不是你的月牙天窗，对啊，这只猫的月牙天窗应该是喵喵喵，对，就这样。难道它会送我铁爪、啊？有可能会哦，原来这是橘色，还以为是一家色，为什么？不要推，不要黑自己的推哦。喵。对啊，我如果是猫咪的话，感觉就会跟加菲猫一样胖，你知道吗？整天不出门。而且我觉得我应该不会往上跳、往下跳，就是我不是那种会，就是会上下到处乱跳的那种猫咪，我就是会躺在床上然后一直飞的那种猫咪咪啊。收费，最爱吃千层面吗？好吃，这盘面好可爱，阿里在逗你啊，你啊，截到崩图不删掉，给我删掉。汤姆猫呢很搞笑，汤姆猫有点，它有点太好动了，我有点不行，我可能会懒得追老鼠，算了啦。猫是水啊，什么地形跟夹层都进得去，你就知道我就是一滩啊，我就整天趴在地上的那种一滩猫，你知道吗？
像现在这样，就是一滩脏水水，搞不好很合哦。那脏水水怎么没有养猫？脏水水感觉很适合养猫哎。加菲猫，我前几天啊看到网络上面有一个影片，超疗愈的，就是那张，就是那个影片是他在实测他家的猫咪是几公升，很好笑吧？结果他竟然是拿家里的各种容器，就是拿那种什么保鲜盒，然后保鲜盒上面都会写说这个是就是几公升啊，或者是几毫升的。然后他就请他的猫然后坐进去，然后他家的猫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很乖很听话，然后就真的乖乖坐进去，然后坐下去之后，然后就喵，然后融化成一坨，超可爱。阿潘今年会看好博龙大王吗？看好博龙大王吗？基本上我觉得他表现是不会差啦，可是很多，我觉得台湾很多，就是很多球员去日本之后，然后应该说就是练球的方式不一样了吧，然后姿势变掉了，就状况就会回不来。很多时候打球真的是一种感觉，就是你如果硬要去调他的动作，一个感觉不对了就回不来嘞。拜托博龙遇到我在海星不要打太好就好。说你们在干嘛？什么三十岁？还有猫菇啊，看到那种填满的很疗愈，超可爱。什么？你们在干嘛？怎么养我？干什么东西？好闪哦，讨厌！猫的话还是飞脸比较可爱，是吗？谢史阿贵，我也觉得我画柴犬不错，但我刚画的是猫咪。说到棒球，今年要多充点桃园球场的难得。三十岁错了吗？怎么了？阿六刚刚说了什么话得罪了你们？不养三十岁以上的，我看到了，你们很坏啊！啊，那阿潘以后三十岁就不可爱了，是这样吗？是这意思吗？阿潘三十岁就不可爱了，是这样吗？是这样吗？说话，还要说话。我现在手上有个国王的麦克风，上面写好好说话。帮我 P 图一下，好好说话。三十岁有三十岁的可爱，你看嘛，就很会说话。那你干嘛不养张水水？超闹！以后好好说话。我哪有什么？你们干嘛在这边什么养来养去的？你不是说要养我吗？真的假的 ？Happy Love， 原来你们有这层关系。这就跟我去打比赛一样，姿势习惯不对，乔正就打不好。对呀，卖卵供，卖鹅北恭维。他现在是我们全体国民养，因为他太浪了，不，所以不浪才可以养。说你拿中指锤不可以出去浪哦。张子孙很可爱啊，张子孙感觉就是会被我归类在可爱的男生的那一块的那种。阿潘就是阿潘，无时无刻都可爱，很会说话哦。谢谢傅伟送的玫瑰，他就一直这样重播这首歌耶，为什么？还是因为他们有很多 comeback 的那个，就很多回归舞台。握手手会抖很可爱啊。你这是捡大炮吧，哪是捡到枪。阿潘不管什么时候都很可爱啦，真的。谢谢傅伟。养阿潘的食物消很多吗？对。对。先把眼睛遮起来。我这样逃避的时候就要这样说而已。眼睛业障重吗？是要把眼睛闭起来。对，养阿潘要花很多钱，要吃饭很多钱。
看到神推手抖，不是大家都会吗？不会啊，六度不会，他从来没抖过。楼下还会手抖几掌，就阿六顺秒回耶，你哪有手抖？他们不管怎样都是我心里最可爱，耶、yeah。为什么可以不抖？我不知道。黑皮二手抖，手抖二号出现了，手抖二号开始讲话，手抖二号开始发言。你们可以开个辩论会，就是遇到神推，今天的辩论大会题目是遇到神推手会不会抖？楼上的抖脚。神推成员手不会抖，然后是脚一直在抖，所以我都看不见，是这样吗？他就是脚一直在抖的，然后我都不知道，会全身抖啊！玩点小盒子给你之后会买的新东西，感觉你会喜欢。好，我怎么老是中楼上楼下的梗？你好容易哦，这招好神哦！母鸡抖，嗯、遇到神推要怎样？母鸡抖，母鸡抖啊！我刚才讲到母鸡抖是什么？是狗狗给母鸡抖啊！母鸡抖，想看手跟脚同时抖的那个是，就是可能地震吧？那要送礼，不会抖啊，只是不知道说什么。为什么会有在注意一下？人在那边抖脚，然后我就大爆笑。阿胖会看好林子伟吗？不行，林子伟我不熟啊。亚妹喽，不要再放同一首歌。亚妹喽，我 YouTube 也太可怕吧！他一直线狂播同一首歌，可以先不要吗？这样子其实有点可怕。什么冠宏在这里很久了，真的歌旋律好 ，IZ ONE 就是 IZ ONE 啊，紫薇吗？不是紫薇，李紫薇，够了，不好意思。我前两天在路上，然后听到人家在讲说什么李子维生日那天，然后我就很想转头过去跟他聊天，我就想你说李子维怎么了？真的潘公主好公主白，就是谢谢详细，我多一点都不懂了。他说怎么看没看到月月？有啊，嗯，月月刚不是在吗？月月刚刚在啊，还是月月不见了？不，月月不见了。暴雷禁止，没有，我没有要说什么，我就是很想要冲过去。怎么了吗？你说紫薇怎么了？哎，两光没有来吗？跟 I 六连发进去报告抖脚状况。睡两光啊。紫薇，你阿嬷的冰很好吃，那不是他阿嬷，那不是紫薇的阿嬷，那是莫俊杰的阿嬷，那是莫俊杰的奶奶。要吃白糖桂，我想吃。Hello， 志祥，我好想吃哦。因为在吧，他是不是要变成谁了？等一下，我就问你一件事情：面线请别加香菜。其实我刚就一直在思索，你是哪一个？等等，我现在越来越错乱了。大家每次进来名字都不一样。哎呦，没有被骗到。再来，好想你吗？不是好想你，是想见你。草莓酱，等一下草莓酱。哎，奇怪，哎，可是为什么李宝先生不是在睡觉？为什么草莓酱在线上？哎呦，职业不是一样吗？怎么奇怪？为什么？啊，话说我今天就是那个，哎呀，就是
爸妈突然问我说有没有去过中烈祠吧，然后我就说我没有去过，因为我根本不知道那在哪里。然后他们就带我去看那个叫什么卫兵交接吗？是吗？卫兵交接超好玩的，他就咻咻咻咻咻，然后一直甩那个枪，咻咻咻咻咻。他们已经辛苦了，他们已经都是做口罩，对不对？我前两天领到了那个，不是前两天那个我妈妈去领的，她上个礼拜去领，然后领到了那个斑马的。我直接尴尬哟，我跟他说，我可以不要戴吗？不行，斑马花纹是怎样？高雄中烈祠看夜景，高雄也有中烈祠。大学的同学当兵是去当那个啊？真的假的？当兵也可以去当那个、哦？回来整个精壮了一圈，卫兵摔爆，他就咻咻咻咻咻哎！我就很傻呀，他们就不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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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每七天就要花一个口罩去领两个口罩，你说戴口罩出门，然后去领两个口罩这样，斑马超尴尬。斑马，斑马，你不要睡着啦！什么妈妈，你不要睡着，那是什么？甩枪都是一队吧？我不知道啊，就是卫兵交接，就是站在门口那两个，然后要交接。高雄寿山中烈祠吧，拍照景点是哦。斑马，你不要睡着是什么？是哎，那什么梗啊？等一下，我为什么觉得我知道啊？斑马，斑马是歌词，是歌词，哈？阿凡达有不知道的梗呢？怎么会这样？哎，这证明我是年轻人，我是年轻人，我比在座你各位都年轻。宋冬野什么东西？哈？哈？什么东西？宋冬野什么？我 Google 一下。宋冬野，斑马，哈？啊！我还在喊，那时候明明没有很久的时候，这是2013年的歌，那时候我也才六，哎，不对啊，这时候哎，我很，我16岁啊，我怎么不知道？这什么？我没有听过啊。斑马可以听房东的猫的版本，房东的猫又是什么？什么东西？我高中听过了，什么？等一下，我不知道是什么。什么啊？但是没运动千万不要骑脚踏车往上冲，会累死。我不会骑脚踏车啊，小白兔，你不用担心，我不会骑。不能只有你不知道，我不知道啊。董小姐，这歌没听过吗？没有。前几年很红，宋冬野很好听。什么？我不知道。你不是个复杂的斑马，这是什么东西？我真的不知道哎。不用骑啊，我载你耶。Happy， 你确定吗？我真的是觉得我很多高中同学就是都很阿莎莉说，就是阿潘你上来，我载你就好，然后我就很开心的耶，赞有人载，然后过了5分钟之后，那个人就会后悔。我已经遇过无数次这件事情了。真可能播客现场什么东西啊？董小姐真推荐阿潘听，那可以让我听完《Mugen Day》，快结束了。为什么后悔？不是啊，因为后面再一个人的负担真的很大啊。谢谢 Martin 送的星之怪，因为前轮翘太高没办法骑，没礼貌。
动物频道的狮子都吃斑马，吃得很开心，不知道味道如何。我不知道，我不是狮子。我在你，但我骑的是马车啊！你这个吗？我现在进到新世界。有含义的，这个所以斑马是在隐喻那个人是吗？然后我看到他翻头到毛毛，哦对，只是游子游虫，这个可是后来 C 怎么被抓了？就直接被逼掉欸，大绝你刚好那两个字被麻掉，超好笑。那应该是吸毒的意思吧。等一下等一下 ,Nick, 你的字也被麻掉，就是那个爸后面那两个字被麻掉了。当然隐喻的是那个女生很会选字哦，我看见了张叔叔。也有是父母的解释。解释是指，就是他是在写流浪歌手的故事呢，所以他其实没有一个正确解答，是吗？我很有共鸣，被马掉的是指斑马等于谐音爸妈哦，说搞。在看什么？在看一首叫《斑马斑马》的歌，因为大家都知道，然后只有我不知道。还有一首叫《董小姐》哦，它点击率很高哎，只有我没有听过吗？所以是我孤陋寡闻，我没拿塞。还是因为我都不听中文歌啊，是不是因为我不太听中文歌 ？Hello， 平井桃，董小姐，我有听学长唱过。哦，为什么我觉得这些歌都好陌生哦？是因为我都不听中文歌吗？我听到中文歌都直接跳过。哎，像前两年不是很多人在说，就是毛不易的歌很好听吗？然后其实我也都没有听过。哎。16岁的阿潘听这个太早了，说嘎，这个说实在是大俗曲是吗？就是这几年不是很多人就是会喜欢就是内地那边的一些歌曲吗？然后其实我都没听过，就是我只要听到中文歌通常就是一秒跳过。莉莉安，我推荐徐佳莹的版本。等等，莉莉安又是什么？肌肉的艺术家，哦，这是华晨宇什么？
就是我几乎都没有听过，很少在听耶。华晨宇的也很推荐，So God，他们越南歌台湾也很少在听，除非真的大红。没听中文歌的关系吧，跟我一样，我都听都听一些仔仔歌。ごめんなさい，ごめんなさい。华晨宇把滑板鞋改得很厉害，华晨宇长什么样子来着？我今天的直播是各种认识大家在听的东西，我认识一下华晨宇长怎样来着？哦，华晨宇这个啊，是不是很多人说华晨宇很帅来着？我就好像网络上面有会看到人家讲，就是。自从啊，就是上大学之后，然后有时候同学会在，就是会在班上放音乐，然后我发现他们查的音乐我一首都没有看过，然后我就意识到这个问题，我就发现我完全跟不上时代的节奏，欸，主要抖音的关系，对面歌过来变多，我妹为了华晨宇差点跑去广州听巡回，so god。华晨宇就是花爷，好哦，Hello，安然绿绿呱呱，晚上好。华晨宇的歌，我看看，哦，有推什么吗？我看有一个12小时前的东西，有什么很就是点击率很高的？我筛选器开一下好了。属性排序依据好了，观看次数，这个嘛，齐天大圣，然后我的滑板鞋，好，我听听看，刚是不是有人讲滑板鞋？听听看，我的滑板鞋原本是谁的歌啊？听过原唱的才知道这首曲子改得多帅，糟了，我没有听过原曲哎。花花真的很会唱，而且是懂乐理、会作曲，又帅又会唱，又有才华，人生公平吗的感觉？So god！所以你们都会听，我都没有听过。等下，这个 cheese 猪排签是小签吗？是吃饼签吗？我没有听过，我没有听过原曲。阿 凡不知道怎么讲你，对我对新事件充满疑问。有的时候我跟肉肉一起坐车，他也会。就是我们两个人会一人戴一边的耳机，然后他会放他喜欢的歌给我听，然后我发现我一首都没有听过。你等等去找原曲，真的会超大落差。Hello，泽哥。节目的时候短暂放一下原曲，所以我应该要先听一下原曲吗？这是2016年的歌，让我现在才知道，我是
换谁改站也太长，是原曲到底长怎样啊？我不知道原曲啊。听原曲我觉得很崩，原曲很闹，原曲很接地气，听完原曲心情会很好。为什么？难得我的滑板鞋，我的滑板鞋是什么歌啊？是庞麦郎这个吗？谁啊？庞麦郎谁？还有官方 MV 耶，这是什么？是这个吗？是庞麦郎这个吗？是吗？原曲很强，可是刚那首歌是真的蛮好听的，我现在脑袋里面有留下旋律。这个是原曲，滑板鞋婆，这个原曲真的让我痴迷。这个 MV 阿帆笑死我，我要认真看 MV 吗？庞麦郎是谁啊？摩擦摩擦，听看看，大橘叔叔童叟无欺，做口碑不会骗你。好，我听听看。等一下，这是原曲，这是原曲。摩擦摩擦，哈哈。
那我觉得我可以听很多次，哇，你怎么哭了？我哇，好热！摩擦，哎，这是他的摩擦，他不是，他没有在拍子上，他是摩擦，然后控了大概是不知道三点几个拍，然后突然就一个摩擦。真的有人会去 KTV 还要点这个东西吗？蹦巴还难唱，还是什么东西啦？我刚刚才看到什么烤面筋，不要可以不要吗？我要听话成语唱歌，我听话成语唱歌。啊，郭靖很强哎、欸，他也没跟到啊。哎、欸，他有办法唱现场吗？他不会唱现场，然后跟 CD 里面放的不一样。我想要听 CD 音质啊，就是摩擦，摩擦。烤面筋好听什么东西呀的 ？Hello 南国，哎，打啦蹦吧，打啦蹦吧，齐天大圣。所以他们在比赛都是就是原曲，然后去改歌吗？不然他为什么要唱那个奇怪的东西啊？长得蛮好看的，我刚刚都没有仔细看他长怎样。哦，长得真的是蛮好看的。哦，哦，好瘦哦。哦，真的长得好好看。这首原本还是没有歌词，没有歌词。死掉的肾脏猜一本小说，死掉的肾脏猜一本小说，死掉的肾脏，西游记，为什么？给的评语好烂哦。
西游记花了两秒 get 了主播，会上你很冷呢、欸，对吧？立伟，会上很冷，等等等等，你有笑点级的，你很冷呢、欸。我今天直播完会长腹肌，恭喜获得称号，好烂呢、哦。这是我同学哦，真的、哦，你好，请多指教，我是阿潘。我现在在接地气，我现在在了解了大家会听什么样的音乐，因为我都不会。啊，这种长得很好看的。他被我拉入坑的，什么男的？金苹果下班了，恭喜哦！我都听生煎包，生煎包是什么啦？什么烤面筋、生煎包，半夜讲这个吗？他的歌曲无一不在。我要挑战，你知道公鸡最喜欢哪个品牌吗？我好想知道，等一下，先不要讲答案。公鸡最喜欢哪个品牌？我这个我听过。公鸡最喜欢无印良品，因为母鸡，因为母鸡，对，我知道这个，我听过。烤面筋神曲，烤面筋什么，生煎包什么，你们怎么都听一些奇怪的歌啦？到底是你们奇怪还是我奇怪？大橘，你评评理，生煎包是什么东西？生煎包是什么？顽童的、哦，很多人看这个，1000多万点阅率，是我奇怪吗？小蛮腰又什么？等一下，我听过 Tokyo 兄，林波 Tokyo 兄，那个有人会点啊，可是生煎包没有人会点吧？我好像没有同学会点生煎包什么。换好我的箱子，不要压到 snap back， 变形怎么办？戴上我的耳机啊，让我准备飞。戴上我的耳机，让我准备飞。我在 H-Town， 卡路里要出来，对啊，兰博的高音，有嘞，嘿，小武上怎么不知道 ？Hello， 小圆。好久不见，小圆。Hello， 伟志。烤面筋到底是什么？也是好笑的歌吗？我想听好笑的歌。烤面筋，这歌超级。哎，不行，我突然想到一首很好笑的歌，等一下，突然想到一首。上次我学姐就是上次唱泰国情歌的那个学姐，很奇怪那个。他上次点了一首，他上次就是我们去唱歌夜唱，然后他点了一首叫 Pizza 的歌，然后是那个 Miss Go 的，然后我觉得大家可以去听一下，就是他的 MV 做的还蛮好笑的，然后那个歌词也蛮有趣，就是我帮大家懒人包一下，就这首歌就是他吃到了不好吃的 Pizza， 然后他希望店员可以退他的钱，这样。1000瓶求学姐歌单，学姐歌单都很奇怪，她都会唱 rap， 她几乎每一首歌都是 rap， 然后她还会唱什么，就是我的新衣，然后我跟你讲，不是那个新衣，不是你哦，我是说就是新的衣服那个新衣，我的新衣，然后就是学姐都点一些很神奇的歌，然后也是我第一次听，你知道吗？就是我会听这些中文歌都从他那里来的。学姐歌单跟我 match， 真的吗？大家可以听 Pizza， 我觉得 Pizza 还蛮有趣的。对，葛中山，阿潘衣服好好看，谢谢少凯。
丢脸。可能颜色好看，谢谢少凯。我最近都是用唇釉加唇膏叠出来的。最好当我买单七折，懂吗？这首就跟七个姐姐这首一样，听说被指控的本店还要出来澄清，真的哦，这是新生代人吗？我相信苏阿姨不会是难吃的披萨，我觉得苏阿姨很好吃哦。没有，这首就叫披萨。少凯每次来都要先赞美一会，对啊。Hello， 杨杰，我就是在听奇怪的歌，这就是一首神奇的歌。所以我应该要学这些歌吗？就是我应该改天就变 rapper， 阿潘 rapper， 然后就是 pizza pizza pizza， 哈哈 ，pizza。pizza pizza， 阿潘可以试试加蛋，加蛋怎样？有些 rapper 词不大，我想说我要挑那种就是好听一点的那种。番茄酱，口感 QQ。哇，麻子润啦！披萨加蛋 ，rap 交给你的 CP 证吗？这组会不会怪怪的？我都听了一些奇怪的歌。Mina 最近是推加蛋，为什么？雨露兼直播唱 rap， 真的假的？阿潘签唱后我们可以合声，可以不要神奇的歌也要调蛋堡，对对对，神奇的歌哦。口罩什么奇怪的礼物，感觉遮不住阿潘下巴，对，遮不住啦，气哦。嘻哈二人组，有词还是雨露自己写的？我告诉你们。那一天我跟他见面，我真的超傻眼，他有给我看那个词，我觉得很傻眼，我真的觉得很好笑。然后刚刚有人说什么啊，烤面筋什么东西，烤面筋，烤面筋什么，还有烤面筋柯南什么东西，什么面筋哥是什么啦，是什么哈，是这个吗？面筋哥吗？他是叫面筋哥吗？所以你是见证人，对，我是见证人。烤面筋很赞，真的吗？烤面筋不是有在 TTP 流行过吗？是吗？介绍一下好吗？可以。哈哈哈哈哈哈！怎么是我 ？My God！访问他的时候，然后他就这样唱吗？不是吧？这阿潘吃面筋噎到，这
所以是为什么要烤面筋？烤什么面筋啦，烦死了！哦，好累啊！哦，我下午好累啊！哦，什么烤面筋啊？哎，我锁着门了。哦，烤面筋，烤面筋，你要吃烤面筋吗？我好像还在烤，你们刚好听到吗？我刚才只有我妈妈说要不要吃烤面筋。傻眼盆吗？他整个傻眼。好啦，那我来放个，你看啊，我放达拉崩吧好了。啊，那个，上礼拜的前三名我还没画图，上礼拜不是上礼拜，上次直播，上次直播的第三名是北原。嗨，本丸，请提供题目。哎，不对，我好像知道题目。哦，没事，不好意思，没事。阿潘笨，我来找一下哦。北原，希望我画的题目，这个等我一下哦。今天来挑战快速画画，因为我每次画好久，让你们等很久。首歌哦，我一直觉得学会这首歌感觉很厉害，你们不觉得学会这首歌感觉是超强的吗？办法专心画图。我跟他说，我平常读书都是放这种歌在读。可以看到本丸跟福州包手牵手吗？好啊。可是福州包怎么画？等一下，阿力竟然背得出来，你一定是复制贴上，对不对？谢谢本丸送的新之冠，学测完的时间。背起来过，现在不会了，很难背好不好？谢谢 Nano 送的金曲歌手选票，歌词可以练啊，问题是气不够，我也觉得，只记得王浩然。听狗这不好唱松欸，唱到松。唱完啦。本人希望我画的题目是
因为上次北人有请我画那个一个新娘阿盘，对不对？我跟你讲话一直口急耶，然后他希望我这次可以画一个新郎，然后新郎是我的 CP 雨露。然后现在放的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歌，它是自动播放。我再放一下金克拉，金克拉是什么？画大手，京城新年，海丁字的感觉。老师，你昨天读了什么？然后一串歌词念给他，我这也很有办法，我这很容易就是，这是什么？哦，小玉，哦，哦是哦，我没有听过。然后，哎，等这边呢，画的是新郎雨露。嘿。帅哦！我还特别帮他加了一个这个，就是他的公式头不是刚好是绑低马尾吗？我就觉得如果他穿西装的话，这边一定要绑一个那个蝴蝶结，你们知道吗？就是那种绑小辫子的感觉，不觉得超帅吗？好印象，这是什么好伤心的歌哦？你是不是黑执事看太多？对不起，没有，我没有 Sebastian， 我没有。什么 Yes My 的耳朵，我没有，我才没有呢。哎，啊，我要放这首，这个。啊，我真的超喜欢鱼干的歌。然后再来，我要听本丸。本丸需要我画的是本丸跟福州包手牵手，但我可能要想要福州包的话。福州包什么话？福州包，我直接很认真的查了福州包。福州包什么话？你们有很多人去吃福州包吗？我是真的觉得福州包很好吃啦。先画一颗本丸，三角形的好好吃，本丸本丸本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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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丸，嘿，嘿。喂，本丸跟福州包怎么手牵手啊？讲手出来感觉有点可怕哦。嗨，然后福州包，福州包什么话？低俯口了吧 ？Oh my god， 这画得成我真是该转职当小画家。不对，当小画家会变成在电脑里面生存耶，感觉有点怪。感觉好像可行哦，就是他要有一点点折痕这边，然后再帮他做一点那个脆脆的那个坚固的地方这样。这样吗？是吗？这是圆的吗？好像有点圆哦，好像可以哦，感觉好像可以哎，哎，不错嘛，有天分哦，哎呦，不错哦，感觉不错哎，自己说超好笑，自卖自夸，现在就是一个画不出来，然后再自卖自夸的阶段，没有错。
说什么话、啊、是这样吗？然后有一点点地方会烧焦这样吗？我还真的去 Google 了福州包长怎样，超好笑，明明每天在吃哎、欸，香料淋甜辣酱吗？还有淋酱，你知道吗？超专业，超专业。这个要淋酱的话，应该要这样淋吗？怎么感觉要流血啦？不是这样，这跟我想象中的淋酱不一样。这跟我想象中的淋酱有点不一样，不。混了之后会好一点，好像还行哦。感觉好像可以，好像可以，就是在旁边备注一下。然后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我就是很喜欢吃鲑鱼口味本丸，所以本丸每次就是逃离不了鲑鱼口味这件事情，你知道吗？我就喜欢吃鲑鱼口味的啊！我告诉你们，最喜欢吃的鲑鱼口味饭团就是。因为我也不知道要去哪里买鲑鱼饭团，所以我就是去某个便利商店。对对，大家都知道便利商店会卖一种圆圆的那种饭团吼，然后就是都会有卖一个鲑鱼口味，然后里面还有包 cheese， 超好吃的。然后我就很喜欢吃那个饭团，很常就是培训的时候啊都会吃那个。就我所知，好像也不少成员喜欢吃哦。这个是本丸，这个是福州包，不知道怎么手牵手哎，所以我就把它画在一起了。超商有卖啊，它是卖圆圆的那种，然后我觉得很好吃，就我喜欢吃鲑鱼这样。希望本丸会喜欢，谢谢本丸送的好多掌声鼓励。那个吃不饱啦，可是因为要运动啊，所以就是也不能吃太多嘛，不然身体会不舒服。就是这样圆圆的，谢谢本丸送的带你去聊啦。福州包看起来有点像烧麦，对啊，被我画的有点像烧麦，可是它其实就是一口一口小蒸饺这样，还像吗？还可以吗？还可以吗？这个东西还可以吗？烧麦好吃，不是烧麦啦。他说基隆在火车站附近有一家大烧麦，超好吃的。虽然一个就是还蛮贵，可是因为它很大颗，我不知道为什么基隆的烧麦就特别大颗。然后我就一次买个两三颗，就会觉得很好吃。每次本丸的话都是食物。宇宙大烧麦才不是，原来是蟹肉烧麦才不是，蛮可口。对对对，这就是福州包，就是阿潘喜欢吃的福州包。可是因为阿潘最近在减肥，为了迷你空减肥，所以不行，好不好？有看到阿潘从喝饮料变成喝运动饮料吗？就是喝不一样的东西，今天是喝豆浆跟运动饮料，这样。这青苹果送的掌声鼓励。再来换上次的第一名。等一下，现在本尊在吗？还是一堆分身在这里？我要找本尊哦，我要找是本尊哦。本尊在吗？茄子大宇宙，还是要吃饱了，不然没体力。是还好，因为我通常就是培训前会吃一点点东西，真的很一点点。然后有时候是不吃，然后会买一些流质的食物。就流质的食物会比较快补体力吧，我觉得。
你好，快乐爱分身啦！对，这是本尊哈，本尊要出来讲话，本尊请说，您请说。我以前做过电访人员，就是打工当过电访人员，然后就打电话说：“喂，你好，您请说。”是是是，我们这里是哔的，就我在哪里打工都不跟你们讲。哔，但我觉得世界很小，总有一天你们会知道我在哪里打工。电访人员就那几种职业而已，大家都想遇本尊，想怎样？吃代餐？什么是代餐 ？Hello Black Gubito，Hello 班伟 ，Hello Kevin， 是不是有人关台了？大家安安，他怕我粉丝团都今天了，不，为什么？等一下，你是不是就是月月？我刚就是在想，可是我一直没有讲出来。Say Happy Love， 希望我画什么？我给青苹果点，嘿，他这样欺负你，你竟然要给他点，果然是好基友哎。诗雨关了，so难打，难怪进来都是诗雨的粉丝。Hello Hello， 等一下，这个雨喵仆人就是，要不要顺便改个 ID 啊 ？Hello 萱萱 ，Hello Himeji，Hello 大家，这 BG 喵酷酷，天天懂对不对？我就知道天天懂，不为红包，人都进来了，都为红包不？青苹果快点啦！啊！没抢到，可恶！真的叛逆啊！我知道，几乎每次都只剩我耶。来，画手抖粉丝，手抖粉丝，我知道画什么，让我来。天天半夜都在看《想见你》，哭哭，我真的是真的很好哭，感觉你真的很好哭，天天懂我，对不对？只要有一颗浪漫少女心，就会懂想见你为什么很好哭。就是你只要有浪漫少女心，因为你都会开到十二点，对吧？嘘。你要我改成什么 ID？ 说出来我就改。想被雨喵踩的这种，没有来开玩笑的。看我像 Adon， 手抖的粉丝。我知道怎么画。青苹果都这样说了，我只能两肋插刀啊！可是我觉得我可能画的有点不像，我不知道，我不太知道该怎么画，大概是这种感觉吧。想被雨喵踩的这种你谁？想被雨喵踩的这种就是那个人啊！你们怎么会不知道是谁？等等，我再画一个手抖的粉丝，我再画一个手抖的粉丝。至于那个手抖粉丝是谁，我不能说。等一下，等等，为什么要单曲 loop？ 我不知道为什么会 loop？ 不是有够像真的吗？很像吗？我不知道为什么他单曲 loop， 真的，那我要听 Let's Dance。
对不起，我还在继续。等一下，他都穿什么啊？没有吧？他没有一个标准的，好像我记得他好像每次都穿不一样的衣服。我觉得你们一定知道我在干嘛。这张图送给青苹果，送给青苹果。这粉色图像根本是公式的。哎，我要跟你们说一件事情哦，这个是犯规行为，不可以放到桌上，我知道吗？不可以哦。扫了啦，扫什么？这个很像冰大，不一样，这跟冰大太不一样了。好熟悉的脸，你们知道？不要口罩，可以不要口罩吗？少了口罩，对，现在来参加活动要有口罩，是不是？扫把头才不是扫把头。谢谢青苹果，这可以出徽章了。超好笑，这个你们很懂哦，知道哦。快笑死，谢谢，赞。不要吗？他好头贴了，那也可以出贴图了。喜欢一天的时候，甜甜的感觉，我也喜欢。我知道，我超懂。玉祥，你怎么在这？他是祥玉，原来是玉祥，又怎样？嗨。我今天要把前三名画完吗？还是我一样下次再画？这样你们下次就乖乖来看我直播，对不对？是不是？是吧？这样是策略通吼。然后再来跟大家报告一件事情，超好笑，就是之前我跟你们说我练迷你康练到腿很痛嘛。对，我说我练迷你康练到腿很痛，现在近况报告，情况更新了。他后面腰痛了，我这几天就是走到哪里都是扶着腰，我的腰，哎呦！我昨天练完舞回家，走到虚脱状态，然后我就直接躺到床上，然后我妈就问我说：“我要喝舒跑。”然后我就痴呆脸，然后他就说：“要不要扶你起来？”然后我说起不来，老人你超好笑。然后我最近练舞之后，我就这样子扶着腰，然后大家就想说：“哎呦，攀移。”对啦，老了，腰痛要小心。想到就有点麻烦，就是昨天回家之后就冰敷了。我就哎呦，我腰痛。山田公子演的某位补习班老师，那一出超好看啊！那一出超好看的，就是我是日剧跟漫画我都有看，我超喜欢那一出超燃超甜的，这次真的下不了三轮车了，谁可以扶扶我？为什么要所以真实？哪位？不要再爱加菜。练习辛苦了，这么努力，觉得很棒。对，我这么努力了，有没有听到？你们从来没有听安排一天到晚这里痛那里痛的，这场迷你课还会不精彩吗？应
组还不冲一波？而且我觉得我们家的二期孩子都很乖，很努力。这时间应该是赶热敷，是吗？好啦，那我刚刚顺便想了一下，我决定还是下次再换前三名，就是这样。你们下次这前三名就乖乖的来看我直播，对不对？就像朱里恩，他也是得乖乖的看我直播才领得到礼物，对不对？聪明啊，三套好像没有在冰敷，是吗？可是我爸爸说应该是发炎，所以就让我冰敷，因为我痛很多天了。我冰敷之后好像好一点。你看我 ID 能不冲音组吗？是没错啦，你都想被踩了。可是现在业配也没票买了，是没错啦，就是让你后悔耶嘿。强迫看直播法，没错，我强迫你们看直播，下次再来一定。这样你们只有一个礼拜的时间可以考虑要画什么的。我很聪明，跑也跑不了。你们这些小家伙，跑也跑不了。Hello， 我还没开学，好久，怎么还没开学？最近又修了不少的图，应该最近 IG 也会稍微更新一下。就跟折价券下次才能用一样，没错。Eros 还好吗？就是我知道 Eros 最近很多要加班，可是就还是都有出现在直播间里面，还好吗？如果你真的很累的话，就是先休息比较重要。就大家如果真的就是身体不好的话，像 Nano， 你病得好没？你生病好没？你有没有吃药？有没有去看医生？然后我要告诉你 ，Nano， 肠胃炎尽量不要吃稀饭。之前医生告诉我的，就是肠胃炎不要吃稀饭，会更容易，就消化速度太快了，反而不容易好。所以就是你还是要吃比较，就是跟平常一样吃一些可以咀嚼，白饭也可以吃，就是白饭稍微煮久一点，软一点，焖软一点，就不要吃到稀饭，吃稀饭反而会容易，就是症状会加重这样。但是放假放得很开心，我真的放好久哦。我真的肠胃炎是吃乌龙面才好，就是油少一点这样，身体还行，没票心比较累。乖 ，Iros， 等一下都没有人让票给你，没关系，之后还是会看到演出的嘛，对不对？有人说直接以毒攻毒怎样？以毒攻毒怎样啊？现在六送医用口罩，我最近还是都有戴口罩出门，大家都还是要记得戴哦，不可以不戴，知道吗？保护自己，保护他人。你不是有了吗？所以 Eros 有票吗？天啊，咀嚼的东西像是橡皮糖之类的，先不要，橡皮糖也嚼太久吧，古早味，橡皮糖也嚼太久。我同学生病，他说吃冰就好了，先不要，等抽完签可能会有人卖多买的，对，应该有可能，可是就有可能会在山顶这样。你们去吃萨比亚，对啊，会伤谁？为什么突然讲会伤？谢谢 Himeji 送的口罩，谢谢 Happy Love 送的口罩，这种真的很毒，以毒攻毒啊！阿潘怎么可能以毒攻毒？哎，我不行啦，我超容易。就是我感冒都要很久才会好，我现在都很，就是现在都很小心身体健康，因为我很怕说就是自己如果就是身体哪里不对了，然后就是会影响到演出啊，然后会让你们看不到我啊，我就会觉得很那个，心里就会说嗯汤。你太晚睡了，对啦，我就是很晚睡，怎么样？可是我还是有乖乖睡饱啊，我睡很饱欸，我今天也睡，没事。我昨天比较早睡啦，我这几天其实算蛮早睡，因为身体真的撑不住，就是每天这样练习之后回家就整个身体就很疼，不舒服。我也很晚睡啊，但我感冒好很快，可能我有运动加晒太阳，可能我都没有晒到太阳，我夜行性动物。
阿潘是夜行性动物。我昨天一点多睡哦，可能没有你那么早睡，是和原来3点早睡。不要讲出来，不要讲出来，你们感觉姿势今天幸运收到，真的吗 ？Eros 有收到票了吗？你是大学生，对，我是大学生，晚睡是正常的，3点真的很早。Hello， 尼克 ，Hello， 黄鱼，晚睡这部分没救啦，不要这样嘛，对不对？其实我很多时候是，就是我现在很多时候都是回家之后，然后就直接倒床，然后差不多11、12点才会醒来，这样就是很多时候工作讯息我也都没事，就是都没有回到，就是都晚上11、12点才有力气回。4点睡合理啊，立伟，对不对？我跟你说，我都半夜，然后还看我朋友都还在身上，好不好？半夜然后看一堆同学都还在身上，好不好？难道是我问题吗？不是嘛，大学生就这样啊，不是？也是啦，比5点的确早了2个小时，已经早很多了。我都早8到1点睡，分开睡的麻将其实不太好，是吗？可是真的回来就是没有力气。就是回来之后都会先倒床一下，大学时都超晚睡，毕业后就自动调回来。大学生都吃完早餐才睡，对，我都吃完早餐然后就回去睡。我上次工作到半夜4点快累爆，辛苦了青苹果。虽然大学生3点睡好像蛮正常，对，好像蛮正常的。我一直在合理化自己的行为。大学生不是白天补眠，晚上夜冲 ，Go！ 不会，晚上也不会夜冲，我就在家里耶。要出门吗？不要。什么？还没想到是怎么回事？你还没想到你的 ID 是吗？你的大头贴也太可爱了吧！还没想到，超可爱。大学都9点睡，9点，我大。四除了做实验之外都12点多睡，好健康。我不行，我做不到。仔仔是在网络上夜冲，对，我在网络上夜冲。大学的生活跟猫头鹰没两样，猫头鹰可能都比我睡还多哦。下一次直播什么？下一次直播好像也是礼拜六，对，应该也是礼拜六。这个礼拜是连假，所以连假大家可以多多出去走走哦。要记得戴口罩，然后多出去晒晒太阳。原本呢，我所会，很想看到你们，没关系。相信延后了1个月，阿潘的皮肤会变得更好的。我最近都没有偷懒，我最近就是洗完澡之后就是卸妆嘛，然后卸完妆之后就会敷化妆水或者敷面膜，然后敷完之后我就是全身都会涂乳霜跟乳液，我很棒，我最近都在努力保养，然后每天都有涂护唇膏在睡觉，所以最近肤况之好的，我的努力在保养，所以我手绘的状况一定会更棒。原本这都是我手绘，没关系，大家就原本就有排假了嘛，所以就是趁这个假期好好享受自己的时间，然后记得礼拜六也要来看我 ，OK？你这用心，我这用心，你也用心，我一起，好烦啊！然后哦，对了，现在一直看我指甲油，就是还有啊，那个我这次涂指甲油，然后原本上面有贴很多贴纸，然后我超怕掉的，就是贴纸是我自己另外买的，就是很像普罗米亚的贴纸嘛。然后后来雨林就跟我，就是他看到之后，他就马上推了我一罐这个，就是他是指甲上层油，就是护在外面的，然后他说很便宜，很好用。开心，阿潘皮肤不差，少数我不太需要开收腿软铁锤。谢谢本丸。可是我这个之前好像有人提到说阿潘牙齿比较黄，就是我注意到这件事情，就是我在，就是可能看之后经济状况允不允许吧。其实自己也有想去做美白，就是好像。怎么刷就是刷不白哦，就是也有去，就是也有固定在洗牙啊什么的，可能以前喝太多茶跟咖啡了吧。要是美白嘛，我在想，
有在想，八岁超喜欢彩绘指甲，真的，他超专业的耶，美白要考虑一下价格哦。我在想啦，因为我其实，在 cos 圈有朋友本身就是牙医，对我有就是 cos 圈的朋友本身就是牙医，所以就是美白那一块可以直接问他。他说问他的话就是比较你们知道的 cheap， 不是比较黄啦，缺角。不要提起，我已经不记得这件事情了。好不容易我妈最近都没有问我要不要去看牙医，你们不要提起这件事情好不好？不要，不要，不要。出外靠朋友，对啊，出外靠朋友。害怕吗？不要，有打五折吗？应该没有，没有那么多吧。我都喝水比较多，我就是会习惯喝，对，有味道的东西。我帮你提醒好了，不要，你们不要提醒。为什么会延期？就是给你去看牙医，可以先不要吗？我突然想起来后面有长智齿，但其实我智齿也不用拔，所以好像也没差。这个提醒你去看牙，不要，我不要，不要，牙疼，牙疼，我讨厌 dentist。我英文不错吧？我根本没智齿，真的。不要不要看，不要看。其实，在牙科工作的姐姐是饭，然后不要自己编故事。这大家翻看，不要看 English 的 part。最近大家都需要看牙医吗？你们都要去看牙医，不要叫我去看牙医，不要去，好烦哦。进化的象征没有智齿，我没有进化，我就是我的彩彩。阿潘，你要先看男装还是先看女装？什么东西？水平智齿呈四路过，已经压迫到了腰束哦，真的假的？四颗都拔，听到了痛哎！我天哪！可是不是听说到了这个年纪就不会再长了吗？我那个医生是跟我说，我的智齿就是不会长出来了，所以不会压迫到。他是说，虽然是歪的，就是有一颗，其中一颗是歪的，其他都是正常，可是有一颗是歪。他说那一颗反正也不会长了，因为已经很多年了。水平智齿拔掉超麻烦，不一定是吗？问题是牙缝问题。他好像就是说我牙床太小了，所以长就是也不会长了。因为因为我这边就是我的下颚吧，下颚就是好像到这边吧。我的牙已经长到这边了，然后这边就是骨头了，这边已经完全就是骨头，然后牙已经长到这边来，所以基本上最后面已经没有空间给它长了，就是根本就长不出来。还在观望中，卡东西比较麻烦，它没有，它直接没有出现在牙龈外面，就是它完全一点点都没有长出来，所以也不太会卡东西。它对我来说就是牙龈，它就是包在牙龈里面，然后我完全不知道里面有牙齿，我是直到照 X 光才知道里面有牙齿哦。所以不会长还照过 X 光，就是没有地方可以长了，它都没有地方可以长了。智齿是很任性的，可以不要吗？乖，回去哦。摸不到啊，它出不来。就是我现在去用舌头去舔它的话，它其实也就是牙龈。它埋太深啦，它就是只长了。我用白板来示意好了，然后等一下剩五分钟再来念吧。就是我来示意一下，我这样感觉好像上什么课、啊？就是这是我的牙龈，这是我的牙龈，然后这个是我的智齿。这是我的牙龈，然后这是我的智齿，它根本不会长出来了，就是它就停在这了，然后已经很多年了，然后对我来说那边就是一个，就是比起其他牙齿来讲，像其他牙齿如果说其他牙齿其实长在这边嘛，
正常牙齿是长这样长嘛，对不对？然后就是我其他牙齿就已经长出来了嘛，所以我现在就是用舌头去抵的话，其实我只会知道这里就是牙龈突突的，然后也不会知道这里有牙齿，我根本不知道这里有牙齿，超好笑的，根本不知道这里有这东西。你是水平叶面齿，什么东西啊？我水平智齿，有另外一颗，有我那时候看 X 光有一颗智齿，它长这样，也是被包在里面，可是它长这样，它是长这样，可是医生说它不会长了，就是他很笃定的跟我说它不会长。除非我那里就是如果真的这个牙龈或者是这边有任何蛀牙牙结石会痛了，这颗智齿才会出事，所以我只要这边都有刷干净就都没有事，就是这意思，他跟我说就是基本上不会长，所以我这边都刷得很认真。而且其实我这颗很久以前就有补过，就是这颗我从小学开始蛀，然后我蛀到高中才去补吧，好像蛀到高中才去补，所以这边全部都是银粉，就是这一整块都是银粉，就等于说我根本没有牙缝的这个问题，因为这边全部都是银粉，全部都堵死，完全没有东西可以卡进去。就在这边，这边有一颗牙是这样，就是我如果你们看到我笑得很开心的时候，然后后面黑黑的就是银粉，对，很多年了。张个嘴都痛，要死我！蛀牙神经都抽掉了，要死我！我是门牙神经抽掉，因为我门牙是被撞歪的。但那也是幼稚园的事情，想不起来了，好久好久以前的事情。医生跟我说好好刷智齿，不然要两颗一起拔掉。因为智齿那个地方本来就刷不太干净啊，那边很容易就蛀掉，所以我小时候就蛀掉这边啦，就直接蛀掉了。另外一边是只有蛀一点点的时候，然后医生就赶快帮我用那个吸力控补起来，这样就是是吸力控吗？我不知道，反正就是我也不知道他拿什么东西补，就是很像细胶嘛，现在不是都用那种白色细胶，他补上去之后，然后我就是他就跟我说以后那边基本上就不太会蛀牙了。预防的感觉吧，不可能洗力控，不是，那那是什么东西？很像啊，很像洗力控，好不好？超像的，它是白色软软的那个东西，树脂，树脂，反正都是蛀牙啦，超随便，那么洗力控。无知主播，好啦，我要来练榜，不然等下榜消失。今天第15名是 Nano， 谢谢 Nano， 你好好照顾自己，知道吗？上班不要太累，回家早点睡。然后再来第14名是阿丽，谢谢阿丽，不要抱我嘞，我还没有看，我好像很认真做，其实才看到第6集而已。然后再来第13名是余泽，谢谢余泽，以后常来玩。虽然你好像每次都会出现，但我好像感觉好像没什么跟余泽聊到天，是我错觉吗？再来第12名是阿贵仔，谢谢阿贵仔。阿贵仔上班还好吗？我觉得我每次看到阿贵仔，然后都在关心他上班好不好。不行，阿贵仔，我下次强迫你，我下次要强迫你要告诉一个我，你要告诉我一个你的兴趣，你下次一定要告诉我你的一个兴趣。然后再来第11名是慧香，为什么慧香自己把那个大头贴变成那样？你又不是 Happy Love， 为什么你在那边改？慧香，你有没有紧张？你现在还好啊？慧香不是就是阿胖，我来了，这样。阿贵仔的兴趣不是四处浪吗？是吗？那我不要关心你了。再来第10名是 Iros， 我在想要给 Iros 取什么专属特，就是专属的绰号。Iros， 如果你有想法的话，可以跟我讲。希望我以后都叫你什么，然后别的成员就不可以叫你这个名字，只有我可以叫。然后再来第9名是富维，谢谢富维。我今天总算有好好照顾到富维的感觉。有吧？
有吧，有吧，有吧。我又被认错了，什么东西？被认成许阿贵了吗？太好笑了，别的成员不认识我。好像也是 ，Iris 应该只会看我，对不对？然后再来第八名是 Are you 只有我可以叫。大家都叫你熊，然后叫你叔叔什么？你看我对你多好，我就叫你一个 Are you 念法不一样啊。然后再来第七名是 Hannah， 哎 ，Hannah 大头贴变绿色跟蓝色的花，是为了我改的吗？是吗 ，Hannah？ありがとう。然后再来第六名是 Happy Love。Happy Love， 你为什么不改？为什么不改大头贴？我明明在画你呢 ，Happy Love。然后再来第五名是朱莉安，希望朱莉安会喜欢我今天送给你的小橘喵。喵。再来第四名是 Martin 差一点点，Martin 好可惜。希望下次 Martin 可以进前三名，我就可以画图给 Martin 了。下次改先当老鼠好哦，你设计量。然后再来第三名是本王，谢谢本王，本王最近都会来看我直播，谢谢你。希望你还习惯阿潘台的节奏，有点跳痛，有点怪的节奏。然后再来第二名是本王的日本，我跟你们说，那个乳酪的那个系列，我今天有去看，然后我觉得看起来很好吃 ，but 我最近在减肥，好痛苦哦！我想要减到，想要减到那个我想要的标准之后再开吃，所以我可能还要再忍两三个礼拜。我的天哪，不白人，等一下你要传给我的东西，该不会也是甜点吧？不。第一名是林哥，是张水帅。张水帅煎大头贴那张图真的超可爱，也是混进去系列，我真的是很喜欢混进去。我跟你们说，其实我还有压一两张混进去系列还没有发，所以等等我，快收好了。就是我是习惯说，就一次整理很多篇文，就是一两天。一个礼拜会挑一两天，然后是专注在就是整理一大堆贴文这样，所以大家再等我一天，马上更新 IG。那么今天就先看到这里，下次直播是礼拜六晚上，老时间礼拜六晚上，然后再来就是礼拜六晚上会再跟大家讨论说开学之后我们会开什么时间，那到时候在这里。见面，礼拜六见，撒油娜拉，我要思密，今天找观台，棒，赞，阿潘有多棒，然后有粉丝团记得领星之冠，没错，大家记得送我星之冠，这样我才可以去换新的特效哦，然后我们下次再见，拜拜。最后站起来，转一圈给你们看。